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欲见如来，当以何观？观身是相，观佛亦然。观佛世尊，前即不然，后即不起，今也不住。不观色身，不观色如，不观色心是云也不观，非是大气，非六根是云，流入无际，不在三界中，不可以知之，不可以识之，无是无说无明。非见闻觉知，与诸佛无分别，不住不入言语道断。观身是相，观佛亦然。观佛世尊，三果一理，顺善婆门，同于虚空。非尽非毁，不幻不见，观一即灭，也不众皆覆恶化众生，不可以知之，不可以识之，无是无说无明无相，非见闻觉知，与诸法无分别，不出不入言语道。色身，不观色如，不观色心是云也不观，非是大气，非六根是云，流入无际，不在三界中。